是闹最新消息，海军陆战队在汉光预演的时候交艇翻覆，造成一死两命危的意外。承办人杨姓少校今天早上9:20左右在办公室被发现是上吊寻短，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之后仍然是不治。杨姓军官今日上午由单位同仁发现疑似自我伤害，转送国军高雄总医院急救后仍宣告不治。本部对此不幸事件深表遗憾，已责派干部前往协助家属处理善后。本部配合司令部调查小组初步了解，该员并未受到任何长官的责难。目前呢，课政配合检调厘清致伤原因。疫情媒体误。那据了解，其实从昨天就有邀集相关单位来进行列席的调查及回报。不过当时呢，这一名杨姓少校因为这整件事情呢，他认为是由他自己来发动，因为这整个状况训练情形都是由他来负责承办的，而且当天要下水的话是由他要来签准所谓的下水令。现在发生憾事呢，他是感到非常的自责。那透过他的脸书照片，其实也可以发现他平常呢是喜欢打垒球或是慢跑一些户外的活动，看起来呢是非常的乐观，所以呢同袍也真的是非常的不舍。